火箭公布集训照片，俺灯泡组合影亮相，网友周琦又要被吓爆了。灯哥今天倒是更新了自己的社交媒体，发布了一组火箭队集训过后在海边的合影。大多数火箭队下赛季的轮换都在合影中露面了。有意思的是，恩尼斯把头发弄短了之后，很多球迷都把他看成了欧文。当然，合照中还有一些有意思的地方。保罗光着膀子，而瓜哥和塔克则穿的很多。瓜哥甚至还穿了一个连帽衫。安东尼与塔克优缺点很明显，一个善攻，一个善守。火箭队是全联盟节奏最快的球队之一，后场双核驱动球队，与陶克进行位置互换，直接顶上四号位，是一种非常可行的方案。现在都流行打小球，安东尼在四号位防守上速度与力量不会太吃亏，可以尽量弥补防守缺陷。虽然不确定安东尼是不是首发，其他的一点变化已经确定了。德安东尼计划在新赛季让大部分或者是全部的时间让安东尼出任大前锋，而出任大前锋并不是没有道理。这样一来可以弥补安东尼在防守端的移动脚步慢的问题，同时也可以提高安东尼的进攻效率。此前安东尼一直打的是小前锋，周琦目前已经赶赴丰田中心报道，随后会赶往巴哈马与大部分集结。不过虽然周琦还没赶到，却依旧得到了球队的重视。这个举动令周琦的球迷非常感动，即便是少一人。火箭队也没有说这是火箭队，只是说这是小分队。言下之意，火箭队一个都不能少，不管是核心哈登还是边缘人物周琦，只有全员在列才能成为完整的火箭队。周琦的最大竞争对手就是太阳队交易过来的克里斯，只要能在有限的上场时间里有所发挥，相信周琦在新赛季的前景还是不错的。加油吧周琦，起飞吧火箭。